你要什么，只要他做得到，他都会去买。一个人个性不好，保持距离还可以当个朋友啦，但如果他小气呢，那就没救了。小气鬼退散，十二星座小气指数大公开。我们来看双子座，双子座小气吗？我想这是一个蛮难界定的问题哦。双子座其实不小气，但是他很看心情做事哦。他可能心情好的时候会花大钱请大家吃饭，但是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你要说服他拿出一点点钱，他都会有长篇大论来告诉你说，哦，我不付就是不付，因为什么什么。偏偏呢，双子座又非常的鬼灵精怪，鬼灵精怪到让你觉得要说服他比登天还难。因此要是运气不好碰上他不开心，那你还是不要冒任何的险，先行告退，等待时机比较快。虽然双子座看心情，但是有件事情比心情更重要，那就是双子座很喜欢尝鲜。所以如果是新奇有趣的事情，是会让他想要花钱体验的哦，甚至他会抱着好东西就是要跟好朋友分享啊这样的心态，大家都一起开开心心。对于情人呢，只要不是在吵架，双子座都会很乐意帮另外一半付钱，甚至三不五时会送一些小礼物的，耍一点浪漫。但是记得双子座很在意有多少能力做多少事情这件事，他会觉得如果你今天没有钱就不要打肿脸充胖子。同样呢，他可以送你礼物，但这不代表可以无上限的要求他超过他能力范围的东西哦。如果你一旦让他有那一种你把他当凯子的感觉，他绝对是一毛钱都不会拿出来哦，因为他对别人和对自己那个界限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要我说双子座到底是小气还是大方呢，我只能说他们很有一套自己的逻辑哦。双子座小气指数两颗星，让双子座大方的关键新奇好玩有趣就够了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巨蟹座，巨蟹座是一个对自己很好的星座哦。如果你今天是他的家人情人或者是好朋友，那巨蟹座绝对会大把大把的金钱花在你身上，你要什么只要他做得到他都会去买，因为他是一个觉得感情比钱重要的星座。如果钱能够解决的事情对他来说都是小事哦。但是我这么说不代表巨蟹座不重视钱哦，恰恰相反，巨蟹座是一个很没有安全感的星座，对他来说安全感来自于钱，因此他会从很多地方省钱，有可能是他对自己很抠，或者是对于他觉得不重要的人他也会很抠。他会在自己要买东西的时候思考很久，这个东西到底该不该买，别的地方是不是便宜十块，小到十块二十块，大到几万块，大家都会思考半天的，往往东西很可能就卖到缺货，他还都没有寄出那个订单。他会反过来反复地问自己，这些东西我真的需要吗？我是不是真的有类似的东西，所以不必浪费钱了呢？经过一番又一番的思考之后，他可能就会默默地放弃这样物品了。但我刚刚也说了，这是他对自己的状态。如果今天是情人，或者是跟他感情真的很好的家人，需要这样东西，只要他现在付得起，他思考的时间绝对会短于三秒，差不多就是毫不犹豫就直接给他买下去了。巨蟹座就是一个重感情大于一切的星座啊。巨蟹座小气指数三颗星，让巨蟹座大方的关键朋友或者是家人他们很想要的需求。明天我们再来讲另外两个星座，我们明天见哦，拜拜。